针对菲律宾方面日前围绕黄岩岛事件的言行，中国外交部发言人刘卫民昨天下午作出回应，中方要求菲律宾切实尊重中国领土主权，不要再采取任何使事态扩大化、复杂化的行动。针对菲律宾外长称中方在南海问题上想当规则制定者，南海航行自由与贸易受到威胁，刘卫民表示，关于南海的航行自由这方面从来就不存在任何的问题，中国长期行使和维护呢对黄岩岛的这个领土主权，从来没有也不可能影响到南海的航行自由。针对菲律宾方面表示中国对几乎整个南海提出主权声索的做法令人担忧，刘卫民说，黄岩岛是中国的固有领土，菲方对黄岩岛提出毫无根据的领土要求是导致黄岩岛局势出现复杂状况的这个根本的原因，将黄岩岛领土主权问题扩大到整个南海是无理也是无意的。黄岩岛事件发生已经14天，对于当前的形势，刘卫民说，此次事件是由菲律宾军舰在中国黄岩岛海域袭扰中国渔船渔民引起的。事件发生后，中方即派政府公务船赶赴事发海域，维护国家领土主权和渔民人身安全。同时，中方通过外交渠道对菲方提出了严正交涉，菲方也表示赞同通过外交手段解决当前事态，否认将再派军舰和飞机赴事发海域，目前局势趋于缓和。中国政府将继续坚定地维护国家领土主权，中方要求菲方严肃认真对待中方的关切，切实尊重中国的领土主权，不要再采取任何使事态扩大化、复杂化的行动，恢复黄岩岛海域的和平与安宁，使中国渔民的正常的生产不受干扰。